接下来我们请这个国教署的这个廖元琪市长来帮我们介绍这个怎么跟高职段做一些合作哈，提供这个学生来做职场体验，让学生可以及早知道产业跟工作，然后及早来规划他的未来这样。好，那我们借重大家的双手来请这个廖元琪市长。各位与会的师长好，还有那个企业的伙伴，大家好。那今天就是由我这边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国教署这边在跟那个企业合作的一些方案OK， 好，谢谢那个在这个一开始我先说明一下，就是其实刚才很多与会的先进都有分享到，我们在目前产业其实因为少子化的关系，所以都有这个缺少这个人力，还有这个缺工的状况那尤其在缺人才的部分其实最主要目前产业界反映的都是有这个学用落差的状况，就是可能在学校这边训练的一些课程或者是一些技术到产业界没有办法立刻去运用所以这个在新政府上台以后，蔡总统特别提出，整种技教有3个最主要的方案那包括了这个第一个就是鼓励学校找到新的这个定位，第二个是强化校园跟职场连接，第3个就是我们这个职业教育授课与证书的弹性化。那在这几个蔡总统的方案，其实在我们高职都有一些规划跟配合的方案那我在这边特别做几个说明第一个是补助高级中的学校来办理这个实务自用的这个课程，这个主要是学校端自己在做的就是配合这个产业界，包括它的课程内容是会请这个业界代表一起来做一个审查，然后课程的设计是以这个业界需求这个为主配合我们课纲的规定做一个规划。那另外就是在强化校园连结跟职场连结的部分这个部分我们是会目前在推的跟大专端都是有一些是类似的策略就包括说请这个业师到这个专家到这个学校去做一个协同教学，另外就是补助我们会请让学生这个高职的学生去做这个业界的实习，还有这个职场体验这部分在高1、高2主要是做这个业界实习跟职场体验部分，在第3就是会去办理这个教师复工民营的研习。那接下来就是还有大家都很熟悉这个建教合作班跟就业导向专班跟其他契合式的专班那因为我们目前这些的方案主要是配合之前的技职2期的技职再造计划在推动，那因为项目非常多其实刚才各位与会的这个业者都应该听了非常多的方案为了避免大家这个消化不良，所以我们就3个最重要的，我目前高职端最希望我们企业界能够协助我们，然后也可以跟我们一起合作的3个方案来进行说明那首先第一个就是有关于这个业界专家协同教学的部分这个部分在办理的状况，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面的一些资料目前我们包括一般的科别跟这个实用技能学员班都会找这个业师到这里做一个协同教学的部分。那这里有一个相关的成果这是我们的东吴高职他们的一个办理情形让大家参考一下。那这个部分如果说产业界有一些新的技术或者这个老师觉得可以到学校去，尤其是高职这个阶段特别像这个孩子的吸收能力是特别的专注又能够参与的这个阶段就可以去跟学校谈，然后就让一些产业界的老师到学校校园去做一个包括一个技术的传承那另外这个是建教合作班建教合作班这个在台湾历史非常悠久，要从民国58年到现在已经大概40-50年的时间了，做了非常久的时间。那我们刚才那个协议的杨经理也有提到说，有跟我们高职端的建教合作班有做一个合作，桃农跟这个万方的部分。其实建教合作班一直是我们在我们整个国教署，也就是
这个高中职阶段最重要的一个产学合作机制哦。那它的做法就是这个包括了轮调式跟这个接力式哦，这是最主要的。在介绍专法里面还有规定到这个实习式的哦。不过我们今天主要就是说明一下，轮调式的部分，它就是如果是有2班的状况，就1班在校，那1班是在场哦，然后做这样的轮调。不过有一些学校，大家知道现在少子化很严重，那就是一些学校的学生没有那么多，他的人数可能没有办法到乘到2班，那他就可能会有做单梯轮调的状况，就是全部的学生在某一段时间都去到厂商那边做实习，那另外一段的时间都在学校念书哦。那另外一个是阶梯式的方式，它就是在1、2年级的部分哦，都是做一个这个在校的状况，然后到3年级才去业界做一个实际的实习。这有一个我们办理的一个加速跟状况，大概1317家，人数已经是12000人了哦。那当然这个建教合作，因为在102年以后订定了建教专法，那当然有一些业界的伙伴们会觉得说这个专法定得很严苛，那所以在之后可能在参与这个建教合作的意愿就没有变那么高。事实上，我们针对这个部分有其他的班别跟在建教专法的相关配套都有在这个做处理所以这个部分要请大家放心。那这里有一个案子就是我们秀工的部分他们机械跟模具科跟建教合作的一个状况刚才特别讲到那个协议机械，其实机械科是我们的大宗，就是在我们高职端，它是除了餐饮科以外，最多的科系在办理建教合作的是大宗。那这个秀工为什么特别介绍？因为它模具科是全国唯一一个模具科有在办这个高中职阶段的建教合作。那建教合作当然就是有一些，因为他们这些学生都还是属于未成年的状态所以国家对他们保护也特别的比较权益保障部分比较严谨，所以这里有一些相关的规定，那这个各位企业伙伴们可以参考那另外就是我们因应在前2、3年推动的这个就业导向专班这个部分就是我们是在3年级去办理的，它的整个课程都是以就业为导向。那个讲白了就是他一毕业以后就可以立即上工那所以他的课程都是搭配这个企业的需求然后做整体的规划那这里面比较重要，企业这个就业导向专班比较重要的是学生奖助金跟这个奖励金的部分，这每学期最高可以发给5000元，就是学生可以领到5000元。那因为我刚才有提到，他就是高3就读，所以他最多那个学期就业学生奖励金可以领1万元。那另外就是就业奖励金的部分，就业奖励金，我终于第一次按到红色了，我刚才很怕按错头里面，他终于跑出来。就是就业奖励金的部分，就是4个月内达到3个月跟他这个科系跟就业导向专班相关的这个工作，有3个月就业事实，他又发给1万元的这个就业奖励金，所以他整个专班的那个考量都是在为了学生能够立刻到产业去就业做一个规划的。那他其实有80%的这个以上的这个目标啦，不过目前大概是70几%。其实是以现在大部分的家长跟孩子跟社会氛围以升学为导向的这种状况下，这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因为其实我们目前政府在推动很重要的方向，包括技师这边都是在推动这个先就业再去进修这样的方案所以这个就业导向专班就是针对这样的目前政府整个一个方向做的一个以就业为主规划的专班那这有一个就业专班一个成功的案例简单跟大家做个分享，就是我们这个在桃园的这个永平工商，它跟这个俊丰企业股份有限公司还有东兴汽车来做的这个一个就业导向专班。那它在学制上另外还有在衔接这个产学携手，就跟万能科大也就是它不止一边就还可以一边在万能科大进修，这是一个非常成功案例。近2年来，它的就业率有高达92%，而且他们的留场率非常高其实回到一个重点，就是
我们高中职阶段的孩子，或者他或许能提供于那个技术方面可能是基层的这个能力哈，但是那个最重要的就是他们如果在及早认识了各位厂家的公司，那是很多企业很希望育才的一个开始，因为他们从高中时就开始接触，那他对企业的向心度啊各方面都会比较较一般大专生可能会有比较好的表现哈。那最后呢，1分钟嘛哈，我把这个最重要的这个东西讲了，前面都没有记住也没关系，就是只要记得这个网站就好。就是我们这个，其实我们目前国教署有委托师大这边做一个平台，就是这个平台，那这个平台它有提供各种这种相关服务，大家业界有任何的需求都可以到这个平台去做一个登录，想要跟高中职做什么合作，或者高中职下有什么科班也可以做合作，都可以登录，只要拿起您的手机扫描这个 QR code 就可以了。那这 QR code 扫进去这一个图哦，那进去以后就有一些相关的规定，让大家也可以用就是手上应该有一份资料，那是绿色的那个蓝色的单子那一张，上面有个 QR code， 那 QR code 登录进去就是跟各位厂家说怎么样去做一个线上的报名。跟线上的登录跟成为那个会员在里面做一个登录。那我们这个相关联络我是陈静茹小姐，她今天要来，来跟大家挥挥手。等一下大家如果写完了那个蓝色那个卷，需要跟我们高职合作，就可以直接交给他。那也可以扫描这个 QR code， 或者之后电话跟他做一个简单的联系。好，以上谢谢。